一颗中国卫星于3月神秘坠毁，碎成数十块。现在，一位哈学天文学家发现了可能发生的事情，他似乎接中了俄罗斯火箭的一部分。云海1号是中国研发用于大气海洋环境探测、空间环境探测、防灾和科学实验等目的的一系列卫星。2016年发射首颗卫星云海1号01星，2019年再发射第2颗卫星云海1号02星。卫星碰撞几率与轨道上物体数量的平方成正比，随着轨道卫星分布密度增加，碰撞是必然的结果。8月19日星期四，中国外交部长王毅和英国外交大臣拉布通电话，双方谈了阿富汗局势和中国、英国的关系等话题。据报道，王毅呼吁国际社会需要在阿富汗转型过渡、形成新政府的期间给予其大力支持，进行引导，而非向阿富汗施加更多的压力。中国集中营受害者于2021年8月2日在土耳其布尔萨市发起了阿纳托利亚之行，旨在引起土耳其舆论对东突厥3集中营的注意。在布尔萨市举行为期4天的宣传活动和图片展览后，该小组成员继续在可尼亚、开塞利、阿达纳和奥斯曼尼耶等市举行示威、签署活动和图片展览，敦促土耳其人民不要对受压迫的东突厥3人的呼声保持沉默。该活动得到了土耳其各地人民和非政府组织的支持。阿富汗当局证实，年仅19岁的阿富汗青年足球队运动员扎吉·阿瓦里是其中一名试图搭上离开喀布尔机场的美国军用飞机后坠落身亡的受害者之一。另一方面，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称，他已经做好准备与塔利班领导人直接对话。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呼吁欧洲为阿富汗移民承担更多责任。他说，土耳其没有义务成为欧洲的难民仓库。在乌兹别克斯坦，因中国病毒疫情而丧生的人数已超过1000人。根据乌兹别克斯坦卫生部的声明，该国过去24小时内确诊肺炎386人，新发现844例新冠病毒，病例总数为146459例。一艘载有40名非法移民试图从北非海岸前往西班牙西南部加那利群岛的船只在大西洋船没，有38人丧生。